嘟嘟打雷了。雷雷宝宝打嘟嘟，大大宝宝雷雷啦。有款游戏越打越年轻，就是手机和平精英。这里没有人叫你老弟，因为都叫你小学生。我想问问你，有什么实力，他能顶你一辈子挨低？你说你就是野猪亨利，却没有那双小眼睛。